好，在我们上礼拜做完了这个结束或输的这个程式嘛，就是如果得分大于10或计时器大于60秒的话，我们就会广播停止比赛。那这个就是赢跟输。那我们现在回到舞台的这边的背景，我们开始要建立了一个游戏说明页。然后呢，我们就这里新增一个文字，然后呢，你就把你的游戏说明呢，你可以把它打出来。好，这是一个简单的资源回收的游戏，它同时会出现一个垃圾。会出现一个垃圾，请你依据可不可以回收来决定。如果属于可回收垃圾，那就请按方向键左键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的可回收是左边，对，请按左键，把它做到，就这样。然后做完之后呢，好，我把它排版一下，然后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游戏说明页。我们把它改档名。好，这个呢，你当然可以再去换背景了。那就是怎么样呢？比如说，你可以用，然后把它缩小，然后把它移到最底层，这样也是可以的。那你可以去调颜色，或者是你用渐层，都可以哦，然后你可以选，自己决定。好，这样子能决定。然后你现在就是当你这个做好了之后，你还要有一个是比赛的现有的一个画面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去找，我觉得都可以找这种。好，那这个坐标的部分把它删掉。那这个呢就是比赛页。好，当我说明页、比赛页都做好了之后，所以我们的程式，好，当我们把这个背景的部分说明页做完之后，还有比赛页建好之后，接下来我们来写一下这个片头的程式。也就是说，当我们预期开始的时候呢，我们的背景呢就要换成什么？说明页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去找了一个音效，这个类似这个鼓。然后呢，我就用事件重复无限次，让这个鼓的音效重复出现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想要让它什么时候可以离开呢？就是如果我按空白键的时候，所以我这边也可以去写说，请按空白键离开。
就是这样，这样子我们就会知道说要怎么按空白键离开了。好，这样子好了之后，回来这里，这是刚开始的时候的作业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绿旗的时候呢，我们再去做一个事件，这边有一个叫做控制这边等待直到什么？然后呢，我们知道如果我空白键被按下的时候，我就要什么？我要把画面换成什么？比赛页。另外呢，我要让这个声音停止，所以我要在这边有一个叫做控制，这边有一个叫停止，不是全部哦。全部的话，那大家的程式都不能执行。这个舞台的其他程式物件，那这个舞台只有其他程式物件有什么？这个，所以这个程式会被停掉。我们来看一下。这个因为我们程式还没改，题目的程式还没改，所以这是正常的。好，我要按空白键咯，有没有？空白键的时候音乐就停了，然后呢，那个背景也换了。好，到了这里之后，让我们看到这个题目的东西一直出来，我们是不是要修改？所以我们来到这里。我们呢停止，也就会变成说，当分身产生的时候，这个不变是这个。我们什么时候要建立自己的分身，就不会是绿旗了嘛，对不对？就是什么呢？当我们要找到我们的背景换成什么比赛页的时候，把它换成这样。这个就不是绿旗咯。当背景换成比赛页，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的题目呢就不会一开始的时候就出现。我们来看一下哦。好，我要按空白键咯。有啊，这样子的题目才会出现。好，这个是可回收的分。好，一般垃圾得分。好，那我们就今天的这节课呢，就先做背景的说明页跟比赛页，还有程式码的建立。这个建好了之后，我们要把题目这个部分，这个绿旗变成什么？比赛页。